给老婆的豆浆加点料。臭小子，你可记住了，姜还是老的辣。这个红烧肉是老公最爱吃的，偷偷藏在夹馍里给他个惊喜。我喜欢吃，什么吃？有什么资格吃？吃饲料，吃掉，吃饭了。吃饭，吃饭，天天吃饭。哦，今天吃馍呀。那这些都给我儿子吃。都给我。不是。哎，干嘛干嘛？我吃个馍。我不够。不是。不够吃啊。不够吃啊，儿子啊，还给你做了一个硬菜。硬菜你去拿呀。看到没，我养了我妈30年，从小有什么好吃的她都给我。哎呀，给我吃个馍呗。你有什么资格吃？坏了，给你吃简直就是浪费。哎，来来来，做饲料，我们再给你做的硬菜。哎呀，这是大菠萝。放下，我也想吃。我吃大菠萝，怎么轮到你呢？那你这都放不下了。放不下，给他给他给他。这个都给你。那哎呀，那你给我吃个虾饺呗。你有什么资格吃？你有馍吃，有蛋吃，便宜你了，赶快吃吧你。好吧，终于不用饿肚子了。好吃，老公你真不差。他废话可真多啊。哎，豆浆啊，老公今天对我还挺好啊。哎呀，让我来尝尝今天这大菠萝味道怎么样。等等儿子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，等他吃完了你再吃。哦，也有道理。行，先吃香蕉。我妈肯定是对我最好的，我可是她怀胎12个月生的宝贝儿子。婆婆总是偷偷对我好，我也要孝敬她。妈，您吃一个。儿媳妇每次都想着我。好香啊！妈真香！哎呀，一口香蕉，一口菜夹馍，实在是美得很哟。香蕉皮是个好东西，不能浪费。没见过谁家老婆那么能吃，瞧着吃相跟猪八戒一样。咦，想想大龙虾我就开心，娶了她真是算我倒霉。虽然老公总是欺负我，但婆婆对我还是挺好的，这日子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过吧。姐妹们，你们说对吗？思思，嗯，这玉米夹馍真好吃，吃起来啊，既软糯又香甜，而且啊，玉米味还很浓，这一定很贵吧？不贵的嘛，哥哥姐姐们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和我婆婆吃啊，就是这个玉米夹馍，满满的膳食纤维，都是粗粮，像平常大家大鱼大肉吃多了，就可以跟我们一样，炒两个菜，然后蒸着馍吃，特别香，特别开胃，可解腻。而且这个做法呢也特别简单，大家收到之后直接放冷冻，吃的时候上锅蒸5到8分钟，蒸熟蒸透蒸软就可以吃，老人小孩都可以买回去尝尝。现在还有活动呢，这么大一袋才10多块钱呢，喜欢的哥哥姐姐们买回去尝尝哦。这么划算？嗯，多买一点啊，知道没？知道，当个早饭啊，饿了都可以吃，方便。嗯，老婆怎么一直不喝豆浆？老婆来来来来，喝口豆浆。我们干干杯，干杯。嗯，你舒服。多喝点啊。怎么了？啥情况？你咋了？老婆肯定是装的没事儿。哎呀，没事没事。
儿子自作自受了吧？我吃过了大菠萝，农村人，看好了，大菠萝没吃过吧？虾壳，肉呢？肉呢？你可是个农村人，你不是农村人出来的？滚！思思，妈给你把虾肉在厨房放着呢，去吃。妈，咱们一块去吃，走。不是你眼瞎啊你，没看到我在倒水啊？你手伸过来干嘛？我没看到，妈。痛啊！痛去厨房抹点酱油。眼瞎。我照顾他，包容他，我也理解他。他为什么一次又一次的伤害我？再吃个烤鸭。等一下，儿子。妈还给你做了一个比这个烤鸭更好吃的菜。你别骗我。妈不会骗你的。真的假的？我再信你一回。去拿。还有更好吃的。那这些就便宜老婆了。没事吧？好多了。好多了，赶紧吃吧。你怎么都放我面前啊？刚不把你烫到了吗？挺对不起你的。那你不吃吗？我吃点草莓就行。今天这草莓真新鲜啊。来来来，儿子，这是妈给你做的好吃的菜。你又扣个盆？你这怎么回事啊？又套路我吧？我看看。你干嘛？我不信你，你别天天的又想拦我，我看看。还真有烤鸡、猪蹄、鸡腿，还真有啊！今天我尝尝。你妈没骗你吧？我吃个猪蹄。你等一下，儿子，让你媳妇吃饱了你再吃。到时候她又抢是吧？对，我也想吃。你先吃。快给妈剥一个。太爽了，今天真没骗我啊，今天这又跑不了。香，你来点炒菜，来点豆皮，再来点烤鸭。我都要流口水啦。儿媳妇就是会吃啊。哇，来妈，老公你吃不吃？我给你包一个。我不吃，谁吃金饼啊？我有烤鸭、烤鸡、猪蹄、鸭腿。好香啊，咱们炒菜太香了，再来一片烤鸭。哇，挺会吃啊你。荤素搭配。妈呀，馋得我口水都快掉碗里了。妈真香。哎呀，好吃吧。想的俺都舍不出花了。吃快点，吃那么香，馋死我了。美食当然要慢慢品尝啊。成天吃白米饭的姐妹们可以试试这个金饼当主食，卷着炒菜，别提有多香。饼皮又好吃又筋道。吸火了，不叫你他妈话。再拿过来。儿子，你现在一口都不吃，待会可就要饿肚子了。都倒进去。哇，太香了。这个少一点。哎哎哎，给我留一个。它这个汤汁都浸满了这个饼皮里面。哇，好吃啊。这煎饼真好吃，吃起来啊又香又劲道。这一定很贵吧？不贵的吗？我买东西怎么可能贵？哥哥姐姐们给大家介绍一下，
我和我婆婆吃啊，就是这个鱼鳞镇金饼，它这个都是纯手工制作，是东北特色，而且啊，它这个配料也很干净，里面只有水、小麦粉、食用盐还有油奶，没有添加任何防腐剂，饼皮啊特别薄，吃起来又香又筋道。不管是我们卷个菜吃啊，或者是卷个肉吃啊，都可香可开胃了。而且它这个做法也特别的简单，吃的时候上锅蒸7到8分钟就可以了，可方便了。它这个包装可以是上热水蒸，大家直接就是不用打开，直接放过去蒸就可以了，特别的方便。现在还有活动呢，19.9块这样的5大包，然后呢一包里面是有10张左右，特别的划算，喜欢的哥哥姐姐们可以拍回去尝尝哦。哇，19.9块50张。对，它这个有时候是12、3张，它就是看重量的嘛。你多买点，到时候我们包个牛肉包个羊肉都好吃，知道没？嗯嗯，好喝。馋死我了，妈，我不等他了，我要吃我的卤猪蹄了。老公，等我吃个鸡腿吧。不行，吃个大猪蹄。你干嘛呀？我什么？你干嘛呀？啊！儿子，对不起，妈年龄大了，眼神不好。那这么烫的水，你为什么不烈一下呢？你故意的吧你？婆婆这是在给我报仇啊！不是的，他在欺负你，他就永远向着你。谢谢妈，吃吧。